妈，请认对啊，这是你上爱的玫瑰花茶。你总算想通啊，每个调羹羹做对啊哈。妈，我唔是故意要甲你做对的，我只希望你能尊重我的想法。你今仔找我来，就是要讲这种代志？唔是，我想要和你见一个人。你回来啊，我就请德龙专工安排我来甲夫人见面。哇，咱这久无看，啊，你的身材还是保持个这尔好呢。而且，哦，我愈来愈少年，你的皮肤鬼油咪咪呢。德龙啊，你啥人找伊来啊？我无想要看到伊，叫伊出去。妈，阮真无歹意，请你对伊较客气。是啦，夫人。我今仔是专工来甲你请安问好的，而且我古早礼不来哦，啊是你做事太高级帮，来，你卖我来，我只是想要送礼物给你尔，我无需要礼物，我嘛无想要看到你，你跟我出去。妈，好啊，我开来处理。Queen， 是的啊。较早哦，对你讲话拢大细声，是我唔对，希望你会当原谅我。会失礼是爱有诚意，像你这种态度根本就无诚意。无回应，你希望我怎做，只会当让你感受到我的诚意。不管怎做，我拢愿意。真简单，离开德龙，永远莫甲伊见面。无可能。就算温真答应要离开我，我嘛袂放手。我要甲伊做伙，啥拢无都甲阮拆分开。郑德龙，你是安怎，大概拢看甲伊这种配袂起咱家的查某囡仔？夫人，我知影阮家的环境甲恁店家真正是无法度比啊。啊，不过我甲德龙真正是互相依赖，希望你会当成全。我保证。我一定改掉我的性格，袂阁甲你大细声。我嘛会做一个好太太、好媳妇，绝对袂让你失望。你的演技进步啊，台词功力嘛袂歹。我去做演员是来做拍算的。夫人，我唔是。原来你就是用这步，把德龙骗到戆戆西。你若骗伊会使啦，若骗我绝对无可能。德龙啊，你眼光哪会愈来愈歹哈？竟然去和一个无老爸的查某。袂甲安尼戆戆说，像伊这种无家教的查某，哪有资格徛在你的身躯边啊？妈，我敢说讲我遮尔啊歹听，阮真嘛是有自尊的，唔是来遮互你糟蹋的。像伊这种还袂嫁入来，就害咱母仔囝冤家查某，我绝对袂当接受啊！洪文正，我甲你讲好清楚哦，你阿珍甲德龙做伙，后半世人你都无烦恼啊！我唔知影你妈妈到底是安怎教你的。嫁出你这种唔知影见笑的查某，我不准你陪陪我妈。我伫咧屯屯里，我真正无想要跟你起冲突。啊，不过你愈讲愈过分，你真正是假人狗狗呢。你我安怎？你敢陪陪我妈？你敢想哪白家想看卖？你想哪会甲德龙感情无好？都是因为你规工拢安那想要控制伊，让伊压力足大，所以伊才无想要插你。今仔遮个所有个代志，拢是你家己做得来，莫甲真扫回我遮来。你甲我听去，德龙，你徛在创啥？别硬给我走呀！唔知，莫真了生气啦。你甲我听清楚，唔管你安怎反对，我洪问真拢会甲你个好心郑德龙做伙，我拢会嫁予伊。你。妈，妈，妈！这几张单吼，较远伫郊区，我去送；这几张较近伫市区，紫云送。啊，温真哦，在老李办公室接电话，啊处理会议就好啊。嗯，好好，来，
妈，老夫人。妈，你也来。安娜，我袂当来。我有一个朋友，因公司的会员想要给恁做，我把伊的电话给你，你甲伊联络一下。妈，唔免啦，我公司的业务我家己会接啦，你唔免跟我斗相共。这是大单呢，你真正不爱接？你跟我斗相共哦，就一定有条件啦。你替我甲恁朋友回一声实礼啊，伊的业务我无多接。夫人。请你放心嘛，啊，阮德隆物流即马有我即个业务高手兼贤内助，哦，业绩是强强滚的。阮无闲讲，佫拍算要请人，所以真正无欠你即个业绩啦。德隆，我甲你讲过哦，你若娶即个查某，无要甲我转美国，即世人你免享受佫看到款款，我讲会到，做会到。夫人。请你爱说伊，莫让人掠去关呢。什么意思啊？德隆甲嘉芬才是款款真正的监护人，你若是甲囡仔藏起来，歹互伊甲爸母见面，安尼算是绑架。就算德隆无要计较，啊，不过嘉芬嘛是随时会当报警，甲你掠。你是咧乌白讲啥哈？我无咧乌白讲，我是好心提起夫人，你高贵的身份，啊，卡苏若是常常处理警察局。那以后是要安怎见人啊？你是有什么资格用这种态度对我讲话？这是阮家的代志，无需要外人来插嘴。闪！哎，文仔，文仔，你讲安那？报道快点。咱的宝宝跟我同款坚强，无代志啦。你讲啥？什么宝宝？啊，我袂记你恭喜夫人啦。你可要做阿妈，我就买巴肚来哦，有滴精神。你有心啊，已经超过三个月啊，所以我跟德隆是一定会结婚的。你妈咪阁想要用款款来威胁德隆，因为哦，阮以后一定会甲款款接过来做伙住。啊，飞弟啊，飞，啊你嘛袂当用阿妈的身份啊一直反对，不如伊就大大方方的祝福阮，啊安安心心的等抱孙。哼，好，恁待在看。安怎？我想过分啊！是袂啦，啊，不过你安尼让我妈生气，我惊讲以后会愈麻烦。我才无咧惊伊咧，弟弟啊，我有你，有宝宝，佮有子云，恁这样听话诶，咱是四对一，稳赢诶。对啦，子云。越来越活，唔惊路。